台湾上上较紧的车程吼，迄船的行程爱超四个月哦，啊，所以就所以那个新鲜度有差，对，就拢差异啊，啊，所以对家己都家己一个趋势，所以写一句咱这游师啦吼，西里导游通常知，名声头前国府来，乌道以前是大陆知，现今自经自证要家己来。台湾过去有进啊乌道无？有有有，较早有，较早伫咧咱西里吼。伫咧我第一批咧种植的即个老阿公啊，顶悬七八十只老阿公啊，因拢讲因伫咧细汉时吼，都拢有咧种芋头。因虽然爱举茎，伫遐茎就是伫遐打那个，家己豆荚甲打出来。啊，尾啊慢慢因为咱西里方面，就是因为拢种米较济，慢慢就改换种米，因为米的产值较悬，大家拢食米为生。啊，芋头部分就慢慢走去咱屏东啦、高雄遐种。啊，听迄晋商伫咧讲，听黄昌因咧讲讲，因阿公、因爸爸的时代，较早的豆啊，嘛是拢爱去屏东，用迄牛车塞甜的。啊，伫咧塞的过程中，当然是原来拢真正辛苦。啊，所以同我有人而生咧，就是讲，如果那伫咧咱西里种的芋头，甲传统的滋味，甲吹甜啊，甲传统的种植甲吹甜，来交互因的导游请，来甲制作是讲咱西里的导游。安尼会用伫咧文化、观光、甲商业等等的情形之下，拢甲找好点啊咧咱西里，啊对咱社长拄个讲的，要安怎让咱地方更加发展，这是一个真好的一个课题啊。但起码你即马种生产的诶量偌大？哦，我家己种的吼，我目前家己种的有15家，啊出去外口客造的面积差不多100公顷安尼。啊，你即马你生产量占台湾整个的这个产量比例偌大？哦。伫咧民国1999年台湾遐吼，伫台湾啦吼，台湾甲种100家，啊生起来豆啊甲120栋尔，啊因为我较早种超20家，生超60栋，较早拢有时咧，比如你现在变大户啦。目前咱因为咱家己种无够，咱是主要比如咱台湾。年气作就很大了，就一半以上了。对，咱伫台湾排咧数一数二啦，哦啊，咱主要是要甲这大豆产业。甲深入台湾，拄啊社长嘛有讲过，讲你包括讲咱台湾，咱拢甲国外进口即黄小玉嘛吼，咱一年甲国外进口遐济杂粮入来，啊，佮鼓励人休耕，这是无互平均的一个做法。如果家己个较平均的，咱甲就水田旱田比例啊稍微搭配啦，啊，过来灰基改甲有基改黑豆有什么差别？哦，目前芋头因为伫咧社会中间，因为产值无够，所以要阁无迄基因改造。但是呐，黄豆部分都拢黄豆基改了，对，第98%。哦，黑豆无基改，对对是、哦、是。所以外国进来嘛无基改对不对？哎对，因嘛无啊，只是讲伊迄个新鲜度，甲伊迄个药证吼，是毋是有符合着咱的要求无？就你黑豆可你存期放4个月以后，它的新鲜度就对啊，你都常常甲想讲，如果伫咧美国采完的豆啊来台湾。在高温多湿的船舱下，要安怎来保鲜？因一定爱甲碰保鲜剂，佮碰迄防虫剂，啊无咱的一挂菇啊会皱啦，虫会加啦，啊佮甚至佮会蜜咬起，啊所以讲这种种的情形之下，伊的鲜度一定比咱在地会今日无遐新鲜。啊，佮来另外一样就是讲，咱台湾因为阮今仔有咧推行讲有机的种植，啊佮迄产销履历的种植。吼、哦！啊，咱政府拢有尽力咧替阮咧甲咱辅导，替咱一般的民众咧甲伊食安的问题咧把关，所以阮的豆啊，整个品质悬，搁水。啊，你即马种芋头吼，甲种田吼，种稻啊，是即马产值甲报酬上较大。你若以短期咱来讲，可能是菜较好。咱因为即个菜拢种菜嘛，即个种菜足多，啊，但是菜吼，因为伫咧使用农药啦、使用肥料的进行伤过频繁，啊，所以当啊造成讲咱的土壤的真正品质，啊，佫过来了，因为佫拢会抽水啦，啊，佫来药啊，嘿，药啊要洗拢洗足侪，啊，当然因素哦，伊嘛是拢有迄伫咧做把关，但是那是以小农咱来讲，因迄个。一个人去，我都种了2-3分地尔。但咱种芋头，全部用机械，咱拢几啊家咧种，啊，全部拢已经咱演变来个机械化，啊，所以机械化，咱较大面积就用来栽种，啊，就唔免用着遐侪人诶
人工地啊，嘿，啊，如果若讲即有调配者，嘛袂用，嘛袂好讲菜吼种遐济，啊，定爱定定无人食，啊，菜价崩，啊，伫遐咧无拄好安尼。